打击区上则是詹子贤，这一棒打到了左外野方向，左外野手往后退，这球还在飞，结果是一发红不让。詹子贤炮轰王维忠，在5局上半帮助中信兄弟先持得点，取得2比0的领先。哦，打穿了哦，这是一支穿越的安打，那会带有1分的打点。那这一支安打呢，也是今天詹子贤单场的第3支安打，那也是猛打，是那颗滑球要出来了。这球带起来，中间方向要看落点追得到吗？哇，追不到，落地的成为一支安打，那2个人都回来了。哇，这个球反而带出去，并没有很扎实，可是落点非常巧妙，适时的安打，詹子贤连7场有安打。哇，这个安打哦，带有2分的一个打点，那这个球有点让詹子贤是打在棒头上哦，距离不够，反而成为这个右外野、中外野手还有2垒的3个点的中间哦。一好一坏，说到全垒打，詹子贤这一棒在左外野方向就出去了，红不让，扎扎实实的逮中了杰斯的狮头球哦。詹子贤击出了今年球季个人的第6支全垒打。哇，这一球扎实打到了左半边的飞球，左外野手向后退，哇，接到了！詹子贤飞在空中，把球给接杀，然后才撞上墙上去。詹子贤一开始在后退判断路径就很正确，但这个球最主要的难点是在最后你要起跳的时间点之后会跟全垒打墙有一个碰撞不过泰山教练他的一个先看到这个球，这球打进场内，这个球的落点最后是谁来处理呢？结果哇，詹子贤感觉提前滑下去，但是还是把球收进了手套里去。他已经坐在地上了，坐着接也能够上演 nice play。